这个社会是个人情的社会，你帮助他们，他们也会帮助你。对于拒绝他们，我们是很难做到的，我们会觉得拒绝他人是一件不太礼貌的事情。这件事也是人们之间经常发生的事，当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，帮我们的几乎都是我们曾经给过帮助的人。所以呢，人与人之间就是有着这样一层利益关系，当然也牵扯着一点感情。我身边的亲戚朋友什么样的都有，有热情的，也有冷漠的。有的亲戚对我们非常冷漠，我们最好不要跟他们过多的来往。以下这三种亲戚就是最冷漠的。第一，不讲信用的亲戚。有些亲戚他们遇到困难的时候来寻求你的帮助，比如来借钱的时候，那时候他们对你说着好话，对你非常客气，说什么一有钱就首先把钱还给你，还说什么咱们的关系最好了，你有什么事尽管找他，总之对你态度非常好。你给他借了钱之后，他对你感恩戴德，可是到了后来他有钱了，那个时候根本就不会想着把钱还给你，对你的态度跟之前相反，很冷漠。这种亲戚他根本就不讲情，非常寒心，所以大家最好少跟这种亲戚来往。第二，嫌贫爱富的亲戚。有些亲戚就比较势利眼，嫌贫爱富，只爱金钱与权力，不讲感情，以利益为重。如果你家里比较发达，他就跟你凑近乎，高攀你，经常来你家，说什么你遇到事情就找他，还说什么咱们关系那么好就得相互帮助。相反，如果你家里不怎么富裕，那他们就会瞧不起你，和你关系保持很僵，你遇到困难他们也不帮你，和你撇得很清。所以这种亲戚大家最好不要和他们来往。第三种，喜欢在背后嚼舌根的亲戚。有些亲戚就喜欢在背后嚼舌根，揭人家短处，整天在外面说这说那，谁家怎么样或者谁怎么样，说三道四的，传这个传那个的。比如你因为某些原因没能给他借钱，或者没能帮他，然后他就在外面说你的坏话，还添油加醋的，说什么他帮过你那么多你却不帮他，说你人品不好，说你抠门，或者别人家出了什么事，他就跟其他人在外面说道，对别人家一通评价，讽嘲别人。所以这种亲戚大家也不要和他们来往，他们对大家没有益处，反而会增添麻烦。